大家好，我是手机美容大王李俊峰，也是大型手机壳个性定制总部的创始人。现在呢，我给大家讲解一下手机壳的发展历史，以及现在最新的手机壳个性定制技术。手机壳个性定制呢，它是一个有一定历史的一个产品，虽然说好多人并不了解它，但是呢，它经过了几个阶段。那么最初的阶段呢，就是这种产品，就是像我们的这两种吧，这种是机壳打印。现在可能好多朋友认为手机壳个性定制就是用机壳直印机打印的。这个机壳直印机呢，就是通过打印机改装的，在机壳上直接打印。这种产品的话呢，在很多地方是还在用，这是一种产品。还有这种就是热升华的、热转印的，无论是2D 的还是3D 热转印哈，这也是一种机壳的方法。这两种方法呢，在很多地区是好多也比较就是比较流行了啊。但实际上呢，这两种技术都属于过去的技术。我们看看这两种技术的缺陷在什么地方。首先看这种产品，这是机壳打印的产品。大家看啊，这种首先从着色上来看，这个着色呢就比较呆滞，图案是比较呆滞的。因为什么呢？因为它用的是溶剂墨水。溶剂墨水的话呢，它为了在这个机壳表面能够着色，所以呢，它做了很多的腐蚀性的处理，这样它就牺牲了它的颜色的饱和度和鲜艳度，所以在打印在机壳上的时候呢，就会出现了一种凝滞的、呆滞的感觉，这是它的问题。另外，它主要问题还不在这儿，我们可以首先闻一闻味道，它是有一股很刺鼻的味道，越是新的机壳越有这种感觉，就是它就很强，因为它这个墨水呢有一定的这个腐蚀性，有一定的这个它加了好多添加剂，是有一种气味的，这是这样的。另外，在很重要一点就是在这地方，我们轻轻拿一个小刀片儿，我们在这个机壳上做一些简单的处理。看好，这是机壳哈，我们只需要轻轻一碰，这个图案就已经脱落了。注意看啊，注意看，注意看，注意看，很快看，这是这种机壳的很大的问题，就是它，第一点就是颜色不鲜艳，它那个饱和度不够，表现度差。第二点呢，有那个挥发性的气味，实际上这种气味对身体有一定的影响。第三个最重要的就是它不耐磨，看这个很快就把它刮掉了，这是这种机壳的问题。另外一种，我们再看看这个热转印的机壳的话呢，它跟它有大同小异。热转印的话呢，尤其现在比较流行叫3D 热转印，就是说把图案打在热转印纸上，然后通过高温加热再转移到机壳上，这是这种方法。这种方法的话呢，有几个问题哈，咱们先说它的优点。它的优点就像这个机壳一样，它这个整体感非常好，就是你看四周都能一步到位，整体感非常好。但是呢，它的问题在哪儿呢？就是它的机型是很受限制的，必须3D 热转印必须每个机型有个机壳槽，而且必须专用的机壳才可以，得经过那个热转印处理的才可以转印，所以它这个机壳的那个来源就受限制，而且它的成本相对比较高。还有一点就是在转印的时候，这个成功率是受限制的，有一定的相当多的报废率。另外就是说，它的颜色表现程度比这个要好，比机壳打印要稍好，要稍鲜艳，但是还是有一种颜色失真的感觉，因为它也是同样的道理，用了热转印墨。热转印墨为了保证它热转印，它牺牲了它颜色的鲜艳度，所以这两种机壳都是在鲜艳度表现上都是比较不够的，而且同样的问题，它的耐磨度也是不够的。我们再看一看哈，我们看看这个头发是黑色的，经过我们这样一弄，看看，简单的一弄，看看图案就已经脱落了。一般而言，像这种机壳的话，用上1个多月，基本上这颜色就开始脱落了。我们是用那个暴力测试啊，能看到这些，看很清楚吧？大秦呢，有很多的技术储备。我们先看看我们的机壳哈。首先说明一下，大秦所有的机壳没有一个是成品，全部是现场个性定制的。比如说这位，
啊，这是现场定制的。这是 CCTV 的7套的主身肖东坡，这是我今天刚刚给他做的个性定制。上面有他的卡通照片，下面是他们栏目的2维码。这是肖东坡的，这他们标志的一个宣传的一个小礼品。他用的是 Mate 7，这是 Mate 7呢，这你看这种机壳，看，我们可以任意的扭曲肖东坡先生，但是这个机壳是没有问题的。看，这样，这是个性定制的。这种呢也是做好的个性定制。注意看哈，这种机壳呢还有一个很大的优点，就是它除了这种颜色的鲜艳度除了这种闪光效果，它还可以这么做，就可以粘上，很酷吧？这种机壳的话，我们做了很多的样式，比如说，这是也是另外一位 CCTV 主持人，大家可能都知道叫阿秋，这是我前段时间给他做的。他也特别，他就想找，他说见过很多的机壳，他就想找特别酷的，我们就给他做了一个特别酷的。除了这照片本身很酷之外，关键是在它的工艺上，看看，就粘着了。很好玩，加上手机也是一样，很有意思。这种呢也是我们大秦手机壳个性定制的，请注意看它上面有各种钻石，然后呢这种也可以扭曲，任意扭曲没有关系，怎么做都没关系而且大家注意看没有？当我们把几种机壳放在一起的时候，我们会发现一个很奇妙的现象，请注意看这种对比，这是机壳打印的，这是热转印的，这是大漆。我们发现了一个什么问题没有？对比上来讲会发现了什么？会发现这个的颜色是非常的鲜艳的，对吧？颜色非常鲜艳，而且我们这个机壳呢是可软可硬，像刚才这有硬的机壳也有软的机壳我们这都可以。像这种就是相对来讲，就是我们这个范围很广，而且关键颜色很鲜艳，因为它用的是水性喷墨，水性喷墨是颜色表现最丰富的。而且除了这种之外，我们会发现它这个再看颜色本身保真上面，我们也在做的暴力测试。我们要公平起见，刚才把它们2个用刀片划了，我们看看这位，我们就找这个美女的这个衣服这地方，红色的我们看看我们在什么情况下能不能把它刮掉。看到这个机壳在刮，但是图案一点没有掉。看，这全部是机壳上的痕迹，但是图案一点没有掉。注意看，这只是机壳表面这一点痕迹，看一种就是这样，机壳颜色图案一点也没有变化。再来换一个地方，没有掉。你看机壳已经变形了，但是图案还是没有掉，还是这样。为什么呢？因为这种我们有一种独特的复合镜像技术，除非你把这机壳捣烂，把这机壳打穿，否则图案是永远不会掉的，而且它不会起边儿，永远不会起边儿，也不会掉色，保真度特别好。这就是我们现在这种技术。这种技术呢，可以应用在很多领域，比如像这个机壳。还有这种机壳，都是同样的方法。这种机壳也是永远不会掉色，永远不会起边儿，然后保真度、颜色鲜艳是如此的鲜美，接近于原样的颜色。当然还有这种。还有这个，还有这个，这种方法呢，处理的是可以做各种各样的机壳，也就是说，从机壳的型号是没有限制的，机壳的形状也是没有限制的，机壳的质地也几乎没有限制，任何手机、任何型号都可以处理。当然还可以这些，
还有这种就是带镭射激光的，是吧？有3D 质感的，还有这种创意的。这是几种机壳的技术对比。当然，大琴的技术处理方法呢还有很多。我们现在再看看这种其他的工艺。这个呢是我前2天在三星的专卖柜台拿到的机壳，这是三星原厂配的，这是 S7 Edge。他那个销售员对我来讲，他很无奈，他说这个机壳太简单了，客户呢也不大愿意要，能不能做些处理？然后呢，我们就在这个基础上做了处理，用大琴的镜像处理技术。请注意看，这个机壳已经完全变了样了。我先把它解开，大家看看这是机壳。这是一个很普通的机壳，被我们大琴做出各音定制的技术就这样。注意看边缘怎么弄，它用任何时候它不会起，然后呢，它也不会掉色，跟这手机本身一搭配起来的话，就会出现非常自然的效果。它的最大的保持了原机壳的那种质感，而且特别舒服，任何时候不会起，然后也不会掉，非常好。然后我们再说这种工艺这种工艺呢是我们的另外一种方法，就是我们用了大琴设备用了一小部分设备做出来的工艺。大家请注意看它这种工艺做出来的方法呢是周围是没有拼接的。实际上这种技术呢是在我们大琴很早就有这种技术，这种技术属于一种半包的技术。大家注意看它边缘你看没有，很自然的没有那种拼接线，因为它是用的是这种全包技术。全包技术适合在加盟店来做，门店来做。那么这种拼接口的呢，像这种产品拼接口的，它适合你做微店和做网店。为什么呢？因为这客户要自己去贴，客户自己去贴的时候，他没有那么高的技术，他只好用一些通用的傻瓜的东西。像这种方法就牺牲了一部分的这个效果，但是这适合你不同的应用。我们大琴呢是考虑到你各种应用都准备好了。如果你在自己的门店做，那么你可以用这种方法，就是你看它的边缘，它一步依次成型，对吧？无论多么大的弧度，都可以一步到位，这是一种方式。这种方法呢，我们在04年的时候用的是镀膜打印机，这镀膜打印机的话，在后来09年我们把它淘汰了。为什么淘汰呢？因为那种打印机的话呢，它第一是打印尺寸小，现在的很多手机都大屏幕，那种手机打印的尺寸要小，一般都是5寸6寸。另外一种很重要就是它不耐磨，用了大概7天左右，这图案就会开始脱落，所以我们后来改进了，用现在的工艺，现在的工艺就完全不会脱落，图案颜色保持很完整，而且可以保持很久，这是现在的技术做的。那么具体到机壳打印，有人会说，难道机壳打印就是跟大型这个第5代技术相比的话呢？难道说我们就不能是零和游戏吗？不是。我们大琴同时在也推广了机壳打印，这两者呢可以是互补的。机壳打印有什么优点呢？它能够操作比较简单它很多平面的相对比较平面的东西，它几乎都可以打印出来，而且还可以在很多材质上打印，比如像这种拉丝纹理上来讲，用机壳打印就是有它独特的质感。看打印出来之后呢，手感特别舒服，这完全机壳打印做出来的。因此呢，就是说，无论是机壳打印，还是热转印，实际上呢，它们还有一个相辅相成的作用。我们推荐大家是选择大琴的5代机壳定制这个工艺和设备，同时呢，也要加上机壳打印技术，这样让你的产品会更有竞争力、更有层次感和更丰富。还有一种呢叫黑漆式机壳，这种机壳的话呢，请注意看，这是2种工艺都是同样的一个机壳。这种工艺呢是做的是雕刻的纹身镌刻，这质感很有质感。第2种呢就是我们这种大型的这种方法做的这种机壳的话，你看你自己的照片什么图案都可以做上去，非常的有质感。这个机壳本身呢选材也非常好，造型也非常独特，所以一般呢这个可以卖出很高的价格。
我们有的加工商能卖到200-300块钱一个。这种呢是拼接的一种，看全是拼接上去，看颜色红色的特别好，这也是拼接的，全部是现场定制。看，我们用几种不同的材质把它拼接成这种创意，非常质感，而且很酷。啊，这也是一种拼接的太极裤。大秦呢是一家专注做手机壳个性定制的公司，我们创立于2002年。2002年呢，我们在北京开设了全国第一家的手机美容店。从此开始我们就一直走向这条路，而且呢每天都在钻研，在这个领域钻研、开发、再钻研、再开发、再创新。所以呢，我们这14年时间里边呢，我们大秦成为了全球最大的手机壳个性定制设备公司。我们也积累了大量的专利。同时还有更多的技术储备，包括材质，包括工艺，还有团队。所以呢，大秦的话呢，愿意跟大家去跟很多创业者，和业内人士共同去推进手机壳个性定制这个产业，共同把手机美容这个行业呢做得更好。好，谢谢大家。